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球姐。这个赛季呢还剩一周，大家现在什么段位了呀？如果是王牌的话就扣一，如果是王牌以下的就扣二，如果是战神玩家的话就扣个666。当然呢，想必很多小可爱呢都想要在这个赛季末呢上一个大分，或者是上点 KD， 那么杀人级是必不可少的呀。所以呢，今天球姐就教如何一落地百分百就能找到人机。当然呢，在视频观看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动动你们小手，点一下点赞还有订阅按钮，因为你们的支持就是我很大的动力。准备好了吗？和我一起出发吧！哎呦我的妈！当然呢，我们在游戏开始之前，我们要确定我们开的是双排或者是四排，因为这个方法在单排呢是不管用的。我们上了飞机之后呢，我们就要一直注意这个飞机的人数。我们差不多等到了70个人的左右，然后我们才把那个视角往下拉。只要我们发现有一个人呢，他是以这样的姿势，我们就直接跟着他跳，他百分百是人机。这时候呢，就有很多小可爱就会说，这人机咋会降入散皮肤？他绝对不是人机。大家不要忘记哦，新版本的人机是有皮肤的。不信的话，我们接着看。大家看到这一个衣服，必是人机了吧？不信的话，我就吹给你们看，他弄不死我。如果呢还有人不信这个是人机的话，可以去搜这个 ID， 你们必找不着。当然呢，打完人机呢，我们就可以立马去狗分。当然呢，我出了好多期的视频都是关于狗分点，大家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一下。当然呢，后期我还会出每一个城区的狗分点，有兴趣的小伙伴记得点赞订阅我哟。好啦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